白色的太阳，你们见过吗？终于钓一条比较像样的了。挑战沙漠垂钓第5天了，兄弟们，昨晚就有狼啊，在这里你每天你不可能睡到自然醒，野生动物一大堆，很佛爷。太困了，因为昨晚夜钓嘛，搞了几条鲤鱼，后来感觉有狼嘛，然后我就你妹不对，我们心态好一点，感受一下大自然的味道，那都是小鸟，到处都是，爽，立马开搞。这里目前就钓了3种一种是大嘴巴，一种是大板鲫，一种是鲤鱼，除此之外没有其他鱼了。所以我们尝试用路亚，看能不能解锁其他的鱼种。哇，沙尘暴！看看突然来个沙尘暴，哎我操！这样搞没错吧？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水中状态，非常完美。缸里头，OK， 就到浮中间去了。看毛底了，兄弟们，不好意思。断了。我有天赋。没有资源这里，也就是说这里没有猎食鱼种。这个方向没有信号塔，这边没有，还是昨天我们在沙漠上面看了，在那边，差不多这里步行有个6公里，我们去那边嘛，先不钓了，下午再钓，不着急，今天晚上钓大的。这边就阳光明媚啊，我头顶现在就要下暴雨了哎呀！在沙漠中发现了一堆骨头，不知道是什么骸骨。兄弟们，出来找信号，前面全部是沙尘暴，然后的太阳，白色的太阳，你们见过吗？很漂亮。现在我们爬到这个沙丘上面去。现在有4只满格了就只能在这里发视频。一望无际的沙漠，能见度非常低太阳，白色的太阳，兄弟们，在里面见证奇观。我现在就赶紧发完视频，立马撤腿，受不了。看不到沙子，我操，沙子！视频传完了，然后回去看一下这个帐篷还在不在。我靠，这个遇到沙尘暴了，我怕我帐篷已经面目全非了。你看这沙子被风吹得嘎嘎嘎的响，很好听。无论怎么样，我们也不要被恶劣的天气所影响到心情。至少今天我们看到了白色的太阳，也听到了沙子的声音，兄弟们。
非常有意义。啊，兄弟们，帐篷惨不忍睹，不吹的。我靠！今天就是风大，然后这个打路呀又没打好啊。目前为止空军，但是4号不要放，因为昨天晚上我连干了大草鱼，然后今天又打了老1米。这个在沙漠每一个小时温度就下降个5、6度，太冷了。我们现在换这个厚的啊。哇靠！今天这个月亮好漂亮。我靠！给你看一下，那月牙不，兄弟们啊！刚刚有个口没打到，很像大鱼那个飘球，慢慢下啊，正常下不是的。这一杆就上来。来，大家伙了，我说完了就，是吧？飘，游下去，闻到水，哇，大哥，不错了。小栗子，小白梨，这个不是目标，我们一定要使劲的，继续加油！而且这风一直很大，然后我又是背风，这晚上不安全。昨天晚上有伤动物，然后现在我们也肚子饿了，啊，就搞一条驴，嘿，来堆帐篷，把这个鱼给搞了。风又大又冷啊！那我还有大葱，前2天塞到包里面，今天刚翻出来。这条大李子5斤，我跟大房2个人吃。酱油、高丽头，剩下些辣椒酱、高丽头，搞点花生油、大葱高丽头、大蒜高丽头、生姜高丽头、盐高丽头、马奶酒、高丽头，搅拌均匀，腌制1个小时。加上去，再给它盖上，蒸个10分钟。哎呀，好了。哎呀，快，兄弟们！饿到这个双手已经没有力气了啊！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好货，当，炖大鲤鱼，兄弟们。啊，满足兄弟们啊，兄弟们。哇，入口即化，真的是入口即化。尝一下，啊，今天本来可以钓晚一点，但是风太大了，没有办法，太冷了，然后加上这个晚上不安全，没法搞。不是我不搞，哎，先吃，回头再说啊。这里还有条鱼肠啊，就吃了很多薏米，方的吧，搞一条。
兄弟们，呦！就是肠子里面，它有薏米，嫩薏米，有鱼的香味，也有嫩薏米的味道，真不错。再来个鱼泡啊，兄弟们，你看很有弹性嘛，满满的胶原蛋白啊。太过瘾了，兄弟们，来掰呀，过来！这么好吃的东西，大王不吃，兄弟们，搞啥子去把它埋了？你是不是傻狗啊？啊，可以，不吃。就那洋葱味，他受不了，他要把它埋了。傻狗！你看你是不是傻狗啊？你搞成什么样子了？你变成猪了！你不是猪，你是狗，知不知道？你个傻狗！这就给他换了狗粮啊，这傻狗！我跟你讲，你不要饿死，这么大脾气！啊，兄弟们，外面又刮起沙尘暴了，希望我们能安全度过今晚，明天见。